今天走的这条路，可以看到这边已经有这个路线了，因为有人在这边也滑这个 cross country ski， 所以呢，走起路来没那么难走。如果是没有任何人走过的，走这种没有人走过的路会非常难走，看陷得很深。这边还要小心，你看有的地方是这个小溪在这儿，还有流水，流动的水。今天我们休息，来到山里面玩这个 snowshoeing， 雪非常大，但这边的雪特别厚。裴刚才都陷到雪地里面去了，很厚，这有10 inch 吗？今天就给大家聊一下我穿的这一件始祖鸟的夹克，因为之前在频道里面也有人留言问我这个始祖鸟的马凯值不值得购买。我今天穿的呢，刚好是今年推出的新款的马凯的夹克。这件夹克呢，算是始祖鸟最贵的一件夹克，很多人说是 the best Arc'teryx jacket。它呢是专门为这个雪上运动，特别是 ski snowboarding 滑雪设计的一件夹克，非常保暖，而且非常轻便。它外面采用的是这个 Gore-Tex 的材料，里面填充的呢是密度为750的这个 Goose Down 鹅绒。那现在的这个温度，现在温度是零下-7度，在盐湖城。我这里面只穿了一个这个有点像是秋衣的这个，它是 X Bionic 的专门为滑雪设计的一个内衣吧，一点也不觉得冷，运动起来呢非常的方便。之前影片呢跟大家说，户外运动要分层的穿，有 base layer、middle layer， 还有 out shell。通常建议大家里面穿一个秋衣，然后呢再穿一个这个保暖的夹克，一个是抓绒外套啊，或者是薄的这种羽绒夹克，或者是仿真的那种填充的材料。但是那种夹克呢也非常方便，而且你用同样的价钱，你买这个2件夹克，可以在很多季节穿。你的天气暖的时候呢，也可以单纯的穿外面的这个 shell。而这件夹克呢，在北美的售价要$1000吧。你买到的只是一件夹克，但是你得到的是，穿起来更加的舒适，而且就一件衣服嘛，里面就是一个 base layer， 然后相对来说透气性也非常好，基本上穿这个衣服不会出汗，因为它的这个腋下呢有这个拉链，如果你觉得过热的话，你可以把前面的拉链拉开，把下面的拉链也拉开，这样呢你里面很难出汗，不会很容易形成水蒸气，而且外面呢也非常的防水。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在外面 snowshoeing 其他穿的一些 gear。那手套呢也是北面的 North Face 红标 Summit Series， 同样是 Gore-Tex 的材料，防水保暖。我裤子呢也是北面的，这不是专门滑雪的裤子，因为它的裤腿啊没有那么宽，非常适合就是普通的在雪上雪天穿普通的鞋子的一个裤子，很防水，而且春秋也可以穿。里面呢就是穿的是这个同样是 X Bionic 的这个裤子，鞋子呢是一个 Garmin 的登山鞋。
我们的 snowshoe 呢是 MSR 的。看看裴今天穿的什么？裴穿的是 Canada Goose 的一个 parka 派克大衣，然后里面穿的就是一件 Columbia 的一件单衣。对，它里面就是一个很薄的衣服，所以很保暖。Columbia 的手套，普通的手套。你的裤子是什么？滑雪裤。裤子是滑雪裤，是 North Face。我很喜欢这个颜色。鞋子是 Sorrow。一个雪靴。Sorrow 是加拿大的牌子，里面很厚，它这里面像有一个毛毯在里面。我里面穿了个瑜伽裤，然后也是 MSR 的 snowshoe。所以你有感觉冷吗？不会，很暖，很舒服。那你会为什么选择 Canada Goose 不选择始祖鸟？就这个衣服很修身呐，我觉得很好看。因为平时穿可能始祖鸟太运动了，对，这个还更 fashion 一点。但是就是这个 Canada 裤子就是很厚。但是我平时是不会穿的，我就出来snowshoes 或者滑雪的时候穿，就很简单，我就不用再穿别的很厚的衣服了，就够了。先给大家看一下它上身的这个感觉吧，侧面，它颜色呢叫做 Distortion， 也是今年的一个新推出的一个颜色，有点类似这种沙漠灰的颜色。最外面的一层材料呢，使用的是 Gore-Tex 3 layer 的材料，里面填充的呢是这种鹅绒，非常的保暖，而且呢防水透气。它上面的这个 hood 这个帽子呢，同样是这个 oversize 的 hood。如果大家在滑雪的时候戴这个头盔，而且雪非常大的时候呢，依然可以把这个头盔塞到这个帽子里面。如果你不戴头盔的话呢，它后面呢有这个拉绳在后面。这样呢会调整到一个非常舒适的一个高度，这样不会挡住你的视线。前面的领子也非常高，非常的防风。这边呢可以放你这个滑雪的这个 ski pass 在这儿。它的袖口，它衣服的袖子呢实际是比较偏长的这种，而且呢它的袖口是很宽的。这样呢，当你戴这种大的手套的时候，你手套呢可以放到这里面。如果你不戴手套的话，可以把这个袖口缩小。新款的这个袖口的这个条带呢是相对比较宽的。衣服里面呢给大家看一下，它这里面呢有这个雪裙。这样呢，在你从事雪上运动的时候，可以把它扎起来。它里面呢是有一定的这个非常粘的这个胶条在下面，所以呢会防风防雪。这里面有很大的口袋，可以放你滑雪的这个 goggle 或者放手套，都可以放到这里面。它的拉链呢是采用这个 YKK 的拉链，腋下的部分呢有这个透气的这个拉链，而它里面呢是有一定的网布内衬的在里面，不会完全的看到你里面穿的是什么样的衣服。另外一个特点呢是它这个帽子是可以拆卸的，所以呢这件衣服呢其实可以用在不同的场合环境下面。如果你去滑雪呢，可以戴这个 hood。平时日常通勤呢，其实也可以穿这样一件衣服。如果你觉得戴这个帽子特别运动，你去一些商务，比较半商务的，可以把这个帽子摘下来，也是非常不错的。那么这件衣服呢，算是始祖鸟最贵的一件夹克吧。很多人说这件衣服呢是始祖鸟最好的一件夹克，大概在美国的售价要达到$1000。加上税呢，要达到将近1100美金吧。它的价格虽然是比其他一些品牌，像北面呐、Patagonia 相对贵一些，但是呢，如果你穿在身上，你会感觉它的这个剪裁、它的做工各方面，还是要比其他同类产品高一个 level 的。我觉得是
比较值得购买。如果你经常从事一些雪上运动，你希望这样一件非常轻便、保暖、防水的夹克的话，始祖鸟的 Makai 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Alright guys， 那么今天影片就到这儿。如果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不要忘记给我那边点赞、留言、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次影片再见 ，See you guys next time. Peace, I'm out.